圈养种群数量增加很快。我们繁殖的熊猫，我们通过野化培训，然后能放到那些小的种群当中去，增加它们的遗传多样性，达到保护它们的目的。从70年代开始，每10年开展一次这个大熊猫资源普查，掌握这个大熊猫野外种群和栖息地的变化状况。